大家好，欢迎来到公子视频，我是公子沈。台湾新总统赖清德正式走马上任了，那么中国的反应非常的明确，就是坚决反对。那么赖清德在就职演说当中，我们之前也专门做过分析，甚至在现场直播的时候，我也参与到了自由亚洲电台的节目当中进行了评论。我不再重复了，只说两个重点，就是他明确指出中华民国台湾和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互不隶属的台湾跟中国不是一个国家，台湾是台湾，中国是中国。那至于台湾的国号是叫做中华民国、中华民国台湾还是台湾，这个只是大家对台湾的称呼而已，叫什么都可以。问题是台湾有自己的主权，台湾的总统、台湾的政府是由2300万台湾人选出来的，所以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台湾是有独立主权的，而主权在民因为台湾是自由民主的国家，所以这个道理已经讲得非常清楚了。其实也没有什么太多的意外基本上都是赖清德之前所讲过的。赖清德毕竟是务实的台独工作者，被誉为台独金孙，所以说他讲这个话并不稀奇。同时呢，他讲这个话呢，我们可以看到也是美国支持的，否则的话他也不可能讲得出来。基本上从这儿也可以看得出来，中国政府把赖清德的讲话说成是台独自白，但是他们不停地引用美国官方的说法，美国不支持台独，这不就是相互矛盾了吗？人家台湾的新总统都台独自白了，他都是台独工作者了，然后他们却说美国不支持台独，那说明美国不支持赖清德了。美国不支持赖清德，赖清德能当选总统吗？如果美国不支持赖清德的话，为什么美国驻台代表要去就职典礼？为什么美国还要派出国会代表团？而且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还亲自祝贺赖清德就职。如果美国不支持赖清德，不支持台独的话，那为什么还要不停地给台湾供应武器装备，甚至还有贷款和赠与？所以说我们看到的事实已经证明了台湾是主权独立的国家，也就是台湾已经独立，而美国是支持维持这么一个独立现状的，所以说美国就是在支持台独 OK。 但是中国呢喜欢自欺欺人，因为面对这样的一个现状他无能为力，所以只能去自欺欺人。这个自欺欺人当中，除了大肆的批判赖清德讲话以外呢，还有就是刚才我说的这个讲美国政府不支持台湾美国政府是支持一个中国政策的，然后主要是打嘴炮。比方国台办发言人针对赖清德的就职演说表示说，民进党当局勾连外部势力进行谋独挑衅，必须反制，必须惩戒。我们看中共无预警突然宣布联合利剑 2024A 军事演习在台湾周边海域举行。解放军东部战区发言人说，这次的演习是对台独分裂势力的有力惩戒，也是对外部势力干涉挑衅的严重警告。他很明显把台湾和美国都当成这次军演的对象。这个时候你就明白了中共为什么要把美国也拉进来，因为他知道如果真正的他们要所谓武力犯台、武统台湾的话，那么必然有美军的参与，所以他们还得对美国所以他的敌人不是台湾，他的敌人是台湾和美国，甚至还有日本，还有其他的美国的盟友。所以说为什么到今天为止中共都不敢走出这一步，都不敢实现所谓的统一一直在嘴上喊统一，但实现做不到，就是因为他知道这种统一是违背国际共识的，是有损国际秩序的，是破坏和平的，他必然会遭到全世界的反对。在这种情况下他几乎没有胜算，所以说到目前为止他都不敢，但是他一直在叫一直叫，但是又不敢做。那这次为什么宣布军演呢？就是在这种情况下，就是特别是赖清德当选、赖清德就职演说之后，如果共产党没有什么动作的话，他没有办法对内交代，所以说他为了加强自身统治的合法性，他必须要做出一些动作，必须要展示出中国政府的强硬。而这种强硬呢越来越没有说服力，因为大家已经习惯了，就是天天军演天天军演，但是你也不敢打，大家都习惯了。所以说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一次的军演跟2022年的8月的这个佩洛西访台之后的军演的这个差别首次覆盖了金门、马祖等外岛，这也是我之前所谈过的。中共如果对台动武，可能首先拿下金门、马祖，其中有一个是增加了花莲外海的一部分那么有人开玩笑说，
那是不是这个大家都知道，中国的飞弹可能这个瞄准呢，肯定有很大的误差，一不小心有可能打到傅昆萁他老家啊。其实对于这种所谓环岛军演或者是封锁台海这种说法，我之前已经专门做节目反驳过了，就是在实际的操作当中，他根本就做不到。他只要不能够摧毁台湾的防御能力的话，他的所谓的封锁只会让自己成为活靶子。而且对他的攻击是四面八方而来的，除了台湾岛以外，还有美军在菲律宾、在日本的军事基地以及美军航母舰队。所以当你想封锁台海的时候，台湾岛内还没有发生什么呢？资源还没有枯竭呢，你可能资源就枯竭了，你的补给就不够了，而且你阻断了全世界1半以上的贸易，这引发的全球金融恐慌、经济动荡、供应链危机以及政治和军事冲突，是共产党所难以承受的。所以他只能演习，几天的演习，草草收场完事儿啊。时不时每过1-2年来一次啊。如果他不是真的有实力这么做的话，他也不可能只是军演，只是打嘴炮。我们看到他又花了很大的力气在宣传上面，比方说解放军专门拍了一个影片，说对台湾的937舰进行喊话，说让他们不要为台独卖命，以武拒统，只有死路一条。中国台湾937舰，这里是中国管辖海域，我在此执行战备警巡任务，你无权干涉，你们不要为台独卖命，以武拒统，只有死路一条。937舰是否明白？为什么特意拍这个影片给谁看呢？不是给台湾人看的，是给中国人自己看的，这是给中国人打气的，证明我们解放军很厉害啊，嘴上很厉害，对吧？他得做点什么事情，对不对？但是中国人呢，他需要一点备料啊，他需要这些兴奋剂啊，即使这个兴奋剂经不起推敲，都是知道玩假的，可是大家需要这样的兴奋剂，只有这样的话才能调动人们的这种积极的支持共产党的热情啊。那这个是他维护统治的一个宣传手段。其实除此之外，我们还看到很多宣传啊，台湾自古属于中国，大陆与台湾同属一个中国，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完全是民进党当局阻碍两岸交流，再给这些交流附加上双边对等的荒谬前提，充分暴露赖清德和民进党当局的台独本性。他们就是岛内主流民意的背叛者，台海及地区和平稳定的破坏者。不管他讲什么怎么讲，都改变不了台湾是中国一部分的地位和事实，改变不了两岸关系的基本格局和发展方向，改变不了两岸同胞越走越亲的共同愿望，更阻挡不了祖国终将统一的历史大势。王毅表示，台湾问题是中国核心利益中的核心，赖清德之流背叛民族和祖先的丑行令人不齿。任何人、任何势力都不要低估我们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坚强决心、坚定意志、强大能力。可以确信，所有台独分裂分子都将被钉在历史的耻辱柱上，无论他们如何折腾，都阻挡不了中国终将实现完全统一，台湾必将回归祖国的怀抱。然后同时还发动了在中国大陆捞金的那些台湾艺人，让他们也转发这些统战的文宣。比如说欧阳娜娜就转发了中国终将实现完全统一，台湾必将回归祖国怀抱。这是欧阳娜娜转发了央视新闻台独死路一条，祖国统一势不可挡的这样的统战文宣。另外还有台湾的侯佩岑也转发了，这两个人转发还特别被放到了这个微博热搜榜上。如果他们的所谓统一台湾需要靠这些艺人去转发，那可见中共有这种强烈的一种无力感，他实在没有办法了，甚至要发动台湾的艺人来做这种事情。甚至有人还编了一个名单，就说到底哪些台湾艺人转发了，哪些台湾艺人没转发央视的新闻，用这种方式去批斗别人，制造对立，制造冲突啊！因为只有这样的冲突了，有人才能从中获利，那么政府统治这个社会更安稳啊！因为看到你们之间互害，就不会把矛头指向政府了，而且可以大大的转移大家对经济困境的注意力。所以不管是这个军事演习，还是无所不用其极的政治宣传，最终的目的其实都是一个，就是要掩盖自己的懦弱和无能。我们平时在路上看到一些小狗会冲着一些大狗去叫啊，为什么？因为它害怕，它心里害怕才都叫得很欢
所以我们要看到中共这种对台湾的文攻武吓，他叫的这么欢，是因为他心里的恐惧，他恐惧自己的执政是不稳定的，他恐惧的是他没有得到人民授权而去统治人民，他担心有朝一日他会被推翻。这其中更害怕的是人们借助外力，就是有外部力量对共产党的压力。所以对台湾的这种军演也好，政治宣传和恐吓也好，都是证明他共产党除此以外他做不了什么，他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一个自称台独分子的人被台湾人民一票一票选出来担任了台湾的总统，他也只能眼睁睁地看到台湾总统接见全世界各国的来宾，包括美国，全世界最强大的国家给台湾最大的保护和支持，他现在眼睁睁地看着却无能为力，所以他能做的就是现在做的事情。所以我们看到的一切背后都显示出的就是2个字：无能。但是我们要注意，就是即使他是无能的，他现在不断的军演，不代表在实际的操作过程中他可能会有一些冲动大的方向是他成为世界公敌但是不代表他不会走出那一步就是即使他评估可能打不赢，或者是没有这样的实力或者是对自身的损害很大，但是在他认为有必要的时候，也不代表他一定不会这么做，也许他会有其他的目的，就像日本轰炸珍珠港，也不代表他认为自己能够打赢美国，但是他还会那么做。所以我们一定要分析他背后有没有一些政治需求去走出这一步目前虽然还没有，但是不代表以后没有，就是还是那句话，在战略上要藐视对方，但是在战术上还是要重视对方。所以我看到台湾国防部说密切监控解放军的军演，而且发布了一个影片来做出一个回应就宣传上的回应，就是我们没有被吓到，我们会继续的守护自由民主，捍卫国家主权。这就让我想到了共产党一直以来都是这么做的就告诉你我们未来要实现共产主义，但是哪天实现不告诉你让你现在牺牲你的一切为了实现共产主义实际上都是为了这些当权者的利益。同样的，今天也是说我们要统一台湾，就是让你永远抱着一种期待，就是我们早晚有一天统一台湾，所以你必须要支持共产党，因为只有共产党能够统一台湾。可是到底什么时候统一，到底怎么统一，对吧？我就是不告诉你，我就是不去统一。那么这些人就只能去打圆场，找一个台阶下，你们台独分子蹦跶不了几天了马上就要说服你们了，马上就要把你们留岛不留人了但是说了几十年，对吧？到现在为止一点影都没有，但是他们还乐此不疲，因为这是一种兴奋剂，这是一种毒品这种说法会让人上瘾，这在心理学上可以说这是一个合理做法就是老板也会给员工画大饼因为大家都纷纷的画大饼呢，因为能够产生效果，大家确实买账或者说你不买账也没有办法，不买账的人就早就辞职了，对吧？大家会困在这公司了有大饼总比没有大饼强吧所以这个时候大饼就是有用的。对共产党，对很多中国人来讲，他没有办法脱离这样的身份，他只能做一个小小的螺丝钉，一个小小的韭菜，对吧？那么在被割的时候，他要想办法证明自己被割的有价值，所以这个时候这种大饼，这种高谈阔论或者政府的文宣就起到了作用。对于共产党和这些粉红的无能狂怒，其实台湾人不需要做出任何解释，也不用去跟他们陷入到骂战当中。我们看到这个侯佩岑的什么欧阳娜娜，她的这个 IG 什么，很多中国跟台湾的网民开始吵起来了，已经一边说让欧阳娜娜让侯佩岑这些人就放弃台湾的国籍，放弃他们的护照，然后其他的这些中国网民就说你们这是破岛破省你谁稀罕你们这种骂战其实没有太大必要，他们愿意去意淫台湾是他的一部分，就让他们意淫好了只要我们已经享受着自由民主，拿着选票，拿着台湾的护照，100多个国家免签，享受中国人所享受不到的台湾人待遇，这就已经很好了，对吧？没有必要跟他们去打口水仗，去吵这个架一句话就可以把他们怼回去。我有台湾护照，你有吗？我的台湾护照所享受的待遇，作为台湾人所拥有的自由民主的权利，中国人享受得到吗？作为一个台湾人而不是中国人，你就偷着乐吧。好，感谢收看这期的公子视频，欢迎大家点击订阅这个频道，也欢迎加入会员收看会员专属的影片。
别忘了点赞、评论、转发。我们下期节目再见。